给大家介绍这一种小龙虾是蒜蓉小龙虾，是小龙虾的这种排行榜呢应该是排第二名。有好多人觉得很困惑，为什么回家做出的蒜不香呢？我今天特意给大家把每个细节都讲得非常非常清楚，这样子。首先呢，蒜量要够，我大概挑了不到一斤的小龙虾，我大概要用两头蒜。而且这个蒜呢还要怎么来处理呢？我们要在搅拌机里或者是在用那个石捣子里给它捣出来，才能把蒜香的味道给它充分的释放出来。还要准备一点野山椒，野山椒呢因为有一点点酸，它会，这是那种泡过的野山椒啊，也会综合一下这个小龙虾的这个味道。再加一点点十三香，十三香配合这个蒜蓉呢，会让这个小龙虾的风味更独特一些。再准备一点姜跟葱，还有一些生抽啊。最重要的一个，其实我们不用水，用的是啤酒，这是我们所有的材料。很多人在说这小龙虾要把它剪掉头啊，或者去掉这个沙线呀、或者是给剪个口了。我的建议来说，我们最好都不要去做这些工作。如果你怕脏，买回来以后你要多洗几遍，然后在清水里多养几次，这样子呢小龙虾才能保持它的肉质很弹，口感很脆。如果我们把虾线去掉，或者是把后背剪开，这种河里的虾其实有点像大闸蟹一样，它会很快的蛋白质就腐烂掉，所以你吃起来口感面面的不好。所以这是我给大家分享的一个经验，现在我给大家展示一下怎么做。首先呢，我们要把这个野山椒给它切成碎末，大概这么多，我们不用太多，如果你不爱吃的话，其实可以少放一点点，就用小圈圈就可以了。刚才这个蒜我已经在搅碎机里给它搅碎，然后搅成这种形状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起一只油锅来烧这个小龙虾。烧小龙虾的秘诀是油一定要多，要比我们正常炒菜要多很多才可以，多放一些油。放油的同时呢，我们把姜片放进去，姜片跟葱呢我们先炸，炸到这个油温已经升很高，然后它的颜色已经焦黄，我们再给它捞出来，这样不影响整个烧虾的这个口感和这个美观。葱炸到这种程度，我们就可以把它捞出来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迅速的把小龙虾放进去，用焗油呢，会让小龙虾的肉很快的收紧。小龙虾煸透以后呢，我们把它捞出来。我们把虾捞出来之后呢，我们把蒜蓉放进去，蒜蓉炒虾，蒜蓉一定要多。这时候我们再把生抽放进去，再把我们准备好的十三香放进去。再次呢，把刚才已经过过油的小龙虾放进去，然后呢，我们就需要把火关小一点点，来焖一下它。就是因为这个小龙虾是不放水的，我们要放啤酒进去。大概放大半罐的这种样子，开大火。焖一下，焖一会儿它。烧虾的这个过程，我们再放点盐，调一调它的味道，让虾好入味。大概要煮十分钟这样子，让它把所有的味道焖进去。烧到这种程度就可以了。我们现在把汁收拢，现在就出锅了。我们把火关掉，放到盘子里。这道蒜香小龙虾我就为大家制作完成了。